车队十五路是1999年9月1日成立的。在这条线路上，当时成立的时候也是全国第一条。当时公司成立这条线路的目的，也就是说，因为他们看见在每条线路的女驾驶员投诉少，事故少，那个服务特别优，那就在想能不能把这样的每条线路这种优秀的女驾驶员集中在一块呢，这样发挥他们更大的作用，能够起到更好的带头作用。我是贵阳市公交集团十五路车队的驾驶员黄玉红，今年44岁。到车队已经12个年头，第13个年头的开始了。大家都是很细心的同事，遇到一些老年人啊，老年人上下车不方便啊，他们都会去扶一下，然后等老年人上车了以后，大家都会提醒他，等他们坐好。然后说起步要走了，或者是请他们抓好，然后才会慢慢的起步走。有些乘客就说，哎呀，他们女生开车特别细心，开得特别慢，很安全，坐他们的车，坐十五路很舒服。因为一开始女生嘛，就觉得开车很威风啊，我开这么一大个车很了不起的。然后后面才知道，原来开车不是这么容易的，因为每天我们车大了，我们要注意，我们有很多死角。一刚开始，我爸觉得我肯定吃不了这个苦，他说公交驾驶员很辛苦，起早贪黑嘛。然后因为一个女孩子，说实话，我们早上出门太早也有点危险哈，然后晚上回家也太晚。但是后面慢慢的，他们也都理解嘛，有家里面的理解和支持做后盾，其实我们再辛苦也是值得的。我既然选择了这份职业，我肯定要坚持到底啊，不能半途而废嘛。